تندر شوشر تنگن جيتنا ديخسل همرا جربا كونس تندر تومبي تشجي چرمبي سنبرندو با تمچدندرس أريال هايك دان لدان وجنر كده جلوم تغدامي كنمتا جوا كنجي جانم چزم بر تمچدر كده داقي چورتن تو قردن سايب لامارن بوچي داقي شور پمني دانجوني قواتن چمبورگوني جيبزونتي كخصون تجي نوجب سالد صلو كنزاق درسم گرو كرسان پما كارا جنباني خنا سوزرنم نقترتون جاتساسو قاقتر لما نملا صوربا عندي زولم زيبي جنتو شغني تان تجي لون تغنيم بيم تمابا نقتر تنبر ربي ترجوجن كورندي شكر تقبيل هون شنبا جمد غزير جبلا صوربا عندي كيف شاكن كنن دولا جيب سيختير جمد غزير يوم تلا تختيرم زود ودخسر هون شن نمكي نالم جربا جمد غلان بي جبلا صوربا عندي بغبان جيكتنا وان شك تجيم تل دروا ترغلا جدبي تيخونم شو جرت توندنا هون شن نالم جربا جمد جاربي ميكر صوربا عندي شرتر جاربي تيبو جوالا نانستر تبي وان شك خاوار سوام بوم شقدن على رون تلورن جمد تشجي وان برو صوربا عندي توما وابجي ديخسغني بوتون مانشل مانرون ونسمن دومزده با سايبلا ما ديخسغ تشجيجي تنبينيمي جولا صوربا عندي سامسو تلنكرون ونجرم بمالا كنوزا شركير تنبال هون شنبا نردن لون شد زغباليم جلسل ويرميدن قوان بروك صوربا عندي تونجدر قوم بيشن لوسيم لابو سيمنيرك تون جنبي رون جلستون رون قوم بيتوت سدرني باتا خطلو تيم نمام شبا وغيون دوميل جلا ونبرشان شبچان خد بتنبي جلمسن سالم زده بار ساولامي جولا صورواندي كوسون تجيب شنجي لابدو سول تونجدر قوم بار تقبر شنجيلو ركسلون كي جنكم سلابي شوزق دومي تمتانيو باتا كنمزا تشركي نوروخشي خو جيمچو تنبار غاي جيبزون جان أرنيك دي تنجو جلسة وقت دني شغمن سوسوران كل چرتون با تارتق دور جين شانسرن قوم زدن دد ومن چجي يجي پوچانا تيخسم سرجي كنجي غوني دران سم چرك غونسم توم زد با سلما نملا صوربان دي شرطر زوي يلنا تغباتا نهترن زنبي سمني دي طلباتا واردو قدقسل رنغو كيبار تيخسم بديخشغ نمجي تكجي چندي رانجي دي طلبار شنجي لو نام خاتا نيام دي سمچن تامچي تونتو يون تغبر زوبي سنجي كبجي يكيرناتا دامبا چاودق دورجين چنچن بو كومبون كتسين دنيلا توبرفشا 대 토브럽샤위 시트 조바 침본혼 치니티그 문주 트이 감좀라미 잘롱 당 점딘더 니트 저는 차브르시 발라 토머 알라톤 와르토 존톤 타마른 죽톤 당 스미오 발리 티톰보 라톤 또 손이 아니 박 존톤 샤바가 감니 양소 第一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价值，愿尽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寄生真的四生五智者金刚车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前贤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手译、任译、皆一分三。手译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译。
zonton tenila thammo shi ngonjo thamman nangar ngonjo nyamlin arngurji chalag nilam po chittan xum yobale ti tombok kap ti tombola tanjur ni berkabatan se martaq batan khori nyermi tan le jimjit taru payan tan khirnin tan batan tu yobale ti tombok xum tenye kondu tan seneta teran le jimjip shabak kap ti 论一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下曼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一之上师分六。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四业之因果。当你日巴列经这节真的啦。去切比切次个人巴当，年比年次个人巴啦，跟弄当跟去个人巴他们觉得，公的当主你巴个巴当，你瞧马特巴当，可以动那个搞是些巴达的，别人个搞是，上了满足那是过年，娘是能过数。第四业之因果引导。的宣讲的方式的次第和文法的方式的次第，跟之前下曼难得和寿命无常，就是动机和行为宣讲是相似的，跟此相似。今天同样如是的，无颠倒而如理奉行。听闻今天的法。他第二去年比年次，前比前次跟弄的跟去个人把他们这。मानुर नज़र कौंत सोने ता तेरं ख्वाब से चुचिरं बाला फ्रांसिया मिर्गी लेता ड्रिप्शा गी लेता थामचे ले जिराम जिंद तंबाता सबसे नंबर सम यो नंगता ती तंबो फ्रांसिया मिर्गी ले चुट कौंत शायद छानर ता तेरं के कैप्सन न फ्रांसिया मिर्गी ले चुग ता ती जीवसे गुणानते都是把个这些。如是般的，就是说文法的方式、宣讲的方式的动机和行为，那么就无误的以前行。那么此上，那么今天所宣的法是属于是业之因果，也分为所断之十种三业和应性之三业和一切是业之自性，分为三种。而今天所宣是第一，就所断之十种不三业，十种不三业所断之十种不三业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所断十种不三业的果。只有些把个这，热单呢，当地呢，等下我这个也他。工作拉嘛那个zimdi那个特里zimdi跟个特当是显然是。虽然是这样，但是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宣讲业之因果。这特显然。你特工作拉嘛那个特些国际去开的呢，工作拉你工作拉嘛要提zimdi那个特些国际去开的，马上可个你。금전 라만 더 zimti 단디 금전 라만에 떠나 살고 셈메사 살고 땀메사 체가트 다 야티 zim디네 타라 tundu다는 람미 tarta 손건 다 적트세 거나 때문에 티 돈도 탐지도는 짐진에 나타나 단연들이지. 那么为什么此事要宣讲这个前行备忘录当中所宣讲？因为在普贤上师言教很没有明了的宣讲和没有明了的开示。那么此等义呢，就在备忘录当中，就是以轻语就如是此义就是很明了的做了讲解。因此之故，在备忘录当中做讲解。mundu kamzam lama nangka jibar harach masar sacha tamchita zimdina na shayunari zimdina na min chagata te kamzam lama na jibar te shayunari kamzam lama na jibar te shayun tamchita zimdina na didi zaun na te ta sokon
팀은 다는 다치는 그 속세지는데 팀은 다 마스터 자가서는 딥딘다 마스터 자가 송요는 마리스 因此，这个呢，就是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比如说没有详细的开始讲解的呢，在这个备忘录当中就详细做了讲解的；而备忘录当中没有详细的呢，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有详细的。比如说普贤上师言教当中详细的部分呢，备忘录当中就包括某某某某等，就包括新的，就是说没有详细做了开始。팀은 다리 팀디 따따 훈주 검성 라마는 따따 너나 검성 라마는 코리아 아그니리 토면 디드 탐칫 라랑 lir 기와다 머기와 사바 티 jelly 쇼너리 손데 티 jelly 쇼너리 손 검성 신진에나 검성 라마나 뜻잠스 던져 손너리 뜻잠스 마스터 손은 말이 다티 짐진에나 코르 디르드 토면 탐칫 릴리 친주 쇼너리트 티 지버트 짐진에나 던져 손약 텐디 다 대런 것까지 짐진에나 던져 시샤단조나 디치고 우디가 삼다지스 比如说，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就是说宣讲到了三有和三界六道的果处的不同的这种是由这个业因而就是所缘起的、所产生、所投生的，只是说是业因而没有做详细的讲解。而在备忘录当中详细讲了这个业因是如何而缘起，就是投生到这个六道中的详细。因此，之故在备忘录当中这样详细讲解更有必要性。哦，也对。다 텐디 단드 우체가다 넘바 선지 바즈 인터넷 존테 쪼드 리짐지트 다 따이오네지 다 넘바 선지 바게 오는 다 추제 고라 주나 쪼온데 리짐지트 희건을 고나 리짐리드 희건 리짐리드 마히네스그 넘바 선제바그 추제 고라 주나오는 다 지금 자와 짐지 이추제 답바 리짐리드 마히트네존테 데 추제 고라 주나오는 다 판토메지전 팀다리스 那么内道佛教呢，主要开始的就是这个因果。同样的，就是不入或者入这个佛门以后，首先要理解的也是这个因和果。如果这个因果不懂得的话，那么内心就是对这个因果身心是无法理解的。哪怕就是你不懂得因果的话，你不入佛门的话，那么这个疑心还是很渺小的。다다 nomba 선지 바그 추지 고라 주다데 추즈 냠스 링그 요지트 소온데 리짐지트 히니 대추드 냠스 링그 요고너리스 现今就是入佛门而实修法，那么主要就首先就是要懂得什么是业之因果，以此为戒而做实修的。리짐지트 마히트니 존테 대 choose drop yonna choose 집심 바자는 대 drop yonna 말다나 drop yonna 말다 drop 말이스 如果你不懂得业之因果的话，你就是说在修法的话，你这个法是无是如般在修法，也无法修正，也无法修，也就是修的法也无法修正，也无法如般而修正法的。哦耶。 텐디 코는 단드 리 짐지트 단요는데 다 집심바 단요지트 넘바 선지바 코는데 추리 리 짐지 안도판드 넘바 선지바그 데 추리시 룩데시 业之因果就如般开示，也是内道佛教。那么如是般承认，就是业之因果，也只有内道佛教。다 텐디 코는
non pas sans dire que tu te gourdes juste les ontes li jimdi te yichije li jimdi te la kwa lonje li jimdi te la shonlong shejite ta non pas sans dire que tu ta sa de teres 因此之故就是入了内道佛教以后，相信因果，就是说懂得因果而如理取舍因果，那么就是内道佛教的根本就取决于此。li jimdi de tarta mundun de deva yot erdungal yosin yonir li jimdi mundun jiwa hummas tarta se jiwa shemasin yosina yonir li jimdi mundun erdungal yot deva yosina yonir yonir tan de li shon dad di li drivet jelly shon rese di li drivet dungal de shon rese indo pand no basa jiwa marto yon maris 比如说不承认因果的，他承认安乐和痛苦，承认有安乐和痛苦。同样不承认因果的，他也承认来世或者是今生或来世。但是他主要就是说这个孽而产生的果，那么此承认唯有内道佛教才承许。的理经这的你的他土巴一节的。li jimdi ka gnin dala samba yita li jimdi dala gumba yita ta chi soma ka no garchin ris 因此知故呢，对这个业之因果做闻，对业之因果做思，对业之因果做实修，那么是非常关要的。哦呀，对。jimdi li jimdi de ma hitani zontin te namba sanji ba ka no te tara tsese guna 如果你不懂得业之因果，你想步入这个内道佛教之行列之内是很难做到的。哦呀，会拿，他单单拿如果把他们去艰难把他们去呢，他会拿会是做啥子的？艰难把单拿有次他们这个计划达达的计划什么现在是有那日子呢？ 요늘이 세된다나 요츠 탐치게 지왕압시 요세네리 제나 지왕압시 요세네리 지난박 다따나 지왕압시 요나 디와타 르둥갈 생지 아요세 야르코는 토리세지 마르간손세지 아요세 야람 토리세지 요세네리 마르간손세지 요세네리 고나 요세네리 또 yaran thori sense da mar nganson sense yonna tatin thori ke jet kare nganson ke jet kare ta te chi hikamos nerin de tartangi tham zedende de tu yo senere ta jimjim machine tim dayenerin de nyan mare de tu ndo gonere da jimji li shon tan do 那么，比如说，就举个简单的例子，在经堂里的这些就是徒众。那么你们当中，那么自然，比如说你们大众都知道有今生来世，承不承许？那么承认都有今生来世。同样有没有安乐与痛苦？那么就是这样，那么自然也是承认。那么也承不承认有三道和就是三恶道，也承认三道和三恶道。但是这个三道和三恶道，那么是如何升起的？是由这个孽因而升起的。那么自然虽然承认，但是这个孽因无法，就是说无法如般掌握的。虽然是承认，但是说这个安乐和痛苦的因是有孽和因果，就是这个就是无法如掌握的，自然是还是有的。他토리 그 대화생 두지도 지난 박은 돈을 토리 섬나 대화 요늘이 지난 박은 돈을 만송 섬나 등날 요늘이 지난 박은 돈을 하 고늘이 고나 레타는 다 대화때 캔리션을 대화 그 제캔스 아 등날 캔리션을 등날 그 제캔리 고나 등날 그 제캔리 다 여즈여즈는 대화 그 젠더에 등을 그 젠더에서 여즈연데 대 지난 바탐식 그 희는 말 미히
다트 히카지 야 다리리리 디와 그 야라 토리섬 그 디와 그제 기와프리 마르강송 섬그 둥을 그제 야 머기와프리 시카지 머기와프리 뜻이 히카지단 야 다다나 기와레 디와 춘주용네 야 기와 그젤린 디와 춘주용 다 둥을 그제 머기와레 둥을 춘주용네 거구나 춘주용네 다야 짐제 그 티타나 마히 차디ken 대 짐제라 이치 채워서 마요 이치 채워서 마오테 제 추즈 접고요 짐제라나 이치 집심 바자는 다 마히 차디ken 이치 지원 말이네 마히 차디ken 이치 지원 대 이치는 그 타파스구나 짐제라 이치는 마오테 단더요는 때 노와서 지바고는 때 동보 싸와는 그 싸와도는 때 따와 용 떡바트 짐지 이치기 따파지요죠 다뜨 나와서 제바 따와 용 떡바트 뜨리스 虽然你们都承认就是有这个比如说就承认就是有安乐有痛苦，那么安乐的因是什么？安乐的这个痛苦的因是什么？比如说，那么此等就是说，比如说安乐的因是如何什么因而缘起的安乐，或者什么因而缘起的痛苦，那么此等你们是无法就是如而理解的。那么就算是你们会说，比如说安乐的因安乐的因是这10种善业就是说是安乐的因，或者说就是痛苦的因是10种不善业是痛苦的因，但是这个安乐的因，这个因是如何缘起的？这个安乐是如何缘起？这个因如何就升起这个安乐的？或者说这个痛苦的因，那么这个痛苦是如何缘起的？或者这个痛苦因如何升起痛苦的？那么此等是无法如理解。无法理解的话，自然你对这个因果是无法生信的。无法生信的话，那么自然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内道佛教的主要的根本的正见是什么？这是因果。因此，这个是无法，就是别虽然在修法，但是无法修成法的原因也在此处。天的能把上几把个去就过了肉的你总的，同步你的样的个，对吧？今天来一起个，的打巴子，的一起就得了呢，打巴子，个呢，今天一起个打巴子，打巴子的样的个打巴子，打有个呢的是。因此，这个不入佛门以后，首先要居住实践之正见。实践之正见是什么？就是对这个因果相信。因果相信就成为是正见，这个必须要居住的。但马希呢，这个样子个打巴今天来一起个的打巴子，马有呢，他这个去是做开始的，的能把上几把个去饮食完的的。用打巴子完那的，去人做偷个样的马人做个样的马人。如果对这个因果没有这个就是亲近的正见或者信心的话，虽然说在修这个就是说是就是出世间的就是佛法，虽然在修，但是如般的清净之法无法修成的。哦，对的讲呢，他个能把上几把个练经的。用打巴子完了的，顿有比会那挂当单据，这他们起来同步土巴当3把现在的经济来一起打巴子，同步有个那的那么多挂当单据的他们起来，对土巴当3把马匹呢，而经济一起个打巴这些把人个对这个。是人的进来结果呢？对，给他们买的。就是对内道佛教的这个因果，那么就是要这个亲近知见或者要居住信心的话，那么首先对这个就是说比如说经论就要闻思，如是的话，你的相续会升起对这个因果知见会升起信心的。如果没有起这个对经论去闻思的话，你的相续对因果生信会居住信心是无法做到的。他挂当单据，的他们去叫那的。东的当10月30个今天的当有的打打个告诉花出人不去的我打打个看不我上个刚从那边讲弄个今天的刚从那边讲弄的你个个离今天啦
kapsi te sanji ji kwat ta hwangor ta jik tirtawla tinen jimjika nit te sonyon ris 比如说经论的一切意义的这个开始呢，比如说现今的所选的这个华智仁波切的这个普贤上师研究堪布安全的备忘录当中的这个因果开始呢，也是以这个佛的这个经论为依据而做了详细的做了开始。这的他们这的他的华智仁波切的牛去堪布我从的你个讲呢，今天当然啥讲呢的。ndo kan la de zina sanji chomden de jawno kwa o ndo de li jawata ndo de tamba ni jagta tirta ndo mzamlan te thamchi jawna te gomba start te sonwa risi 那么华智仁波切和堪布安琼所开始的这个因果是什么为依据呢？自然就是本师所选的，比如说白夜经或者是正法念珠经或咸鱼经，以此经能为依据而做了开始的。 哦呀，对，今天一起去打巴，都那他这当托个这出租个拉马子的那，马个当种维加这样子样出去，当的离今天的当马去他们那里是。 那么对这个因果执法者正见，或者这个对因果执法者信心呢，包括就是坐在法座上的上师或者下着乞丐，就是手持拐杖的这种乞丐。那么对这个就是必须都要如你掌握这个业之因果的。哦呀，你这样都搞打完的，但你这样都搞打完的，刚是这样子越南的呢，他。 掉呢，刚是的进来，这个样子个打完进来，这个用的这个刚是谁呢？他搞了蒙古话到呢，俺送俺住的民族送去到呢的送用的意思。那么实践者正见，不管在任何一个就是人或者部队加入的相续有这个实践者正见的话，无数界不需要这个堕入三恶道当中的。然后，怕人跌倒了。 다 직대 영어도 거스타와 리 짐딘 산이 바트스타와도 이 마치 데르타 마요나 다 까라 모고 바르다는데 난소 난줄레 아데 마터너리소 짐디 리 짐딘 데르타와도는데 영어도 거스타와 또 히지도는 갈치너리스 有如是的功德，如果对实践者正见，就是说。 对因果就是不深信的话，那么无数界无法从这个三恶当中脱离。因此，只顾对这个因果正见，要就是懂得与居住信心是非常关要的。哦，对，这个当你别人的下个是去看的呢，我这个下个有这个群的别人个去的历经的下个那里，历经的下个有这个呢，历经的西个。 li jimri dala tubai li jimri dala sambai li jimri dala laglena tabda nyamlin yina tan jiktin yaw to qartawa der jilla chigun marchina siji namba sanji ba konete jiktin yaw to qartawa zonete jimri la yichi tapaz mauna te tambi chugo gora juna panto mejiri 다 담비 추지 고라 고 뜨니 zonte jigna 뜨니 zonte jimje yichi 다바자 다 요고너리제 근데 대른 그 추인데 오차 고지그 추 나침부 깔침부 고지그 추 연세제 뜨그 연세 那么为什么要这样做宣讲？因为现今所宣的是业之因果。那么宣讲知识对业之因果必须要做闻，必须要做思，必须要做实修和实践，必须要这样做的。如果没有这样一种对业之因果就是清净之正见不居住，你不入佛门的话，意义都是不是很大的。因此，这个最是最关要的、有必要性的、非常重要性。居住的要如是是居住很重要性，因此这个如是在做宣讲。너 흔나 침부 깔 침부 추지 자와 노바 상지 바세지 슈아다 노아니가 거는데 짐진 디스탄 그 동그 지그 차버트 지난발 때려 흔나도 치르지 셴나 데 지난바 거는 아야 흔나 침부 깔 침부 인사하고 섬 지우크시 냔족 아미
Jibkaxi Samro Ami, Jibkaxi Gomro Ami Sam, Tung it in Nambala, one to Shanris. 因此，这个是非常重要、非常关要，内外的这个根本也取决于此。这样讲解的话，你们知道它是非常重要、非常关要。因此，这个你们在这个讲解这个业之因果之后，也要认真的听，有这样一种必要性之过，再做讲解的，讲解它的重要性的。Oh yeah, ta ta tera mundu zimdine na tera agniba kanjong rawar shawa songa ta jambu ti tera tusi. 因此，这个接着就在备忘录当中，就是当断基地从此而做讲解，请大家翻阅这个备忘录。jimdi ji ted sin resona kanjong sing tu jita ta chi li tang nyumu pa ndo yut ni zonte ta chi dungal kan njongwar shi kon na ta chi saum jaw se gunar jin jaw kamjong li tang nyumu pa ri ta li tang nyumu pa kamjong li tang nyumu pa ta shawar sha gu son ri ko na ta terta shan guna tambu shan tsilt te hi gonri shan tsilt shayo sat kan rezina li jimdi ji tndere is 当断基地指的就是这里的这个业之因果引导。那么什么是基呢？基就是孽和烦恼。那么痛苦的因是什么？这个基就是孽执烦恼，这个基就相当于这个就是种子般的。那么当断这个基地，那么这个基地要断除的话，那么如何去断除呢？那么此处就详细讲解了如何去断除的方式。哦呀，对，当li jimdi ji tete，这把日主歌颂。Agniri ndra mandra, listin ndra mandra, dedug ndra mandra, tsetsed ndra mandra so, tam chid li jimdi li shungwa yinri song. 那么接着就是说，是业之因果的引导。三有六道的处所各不相同，身相也是各不相同，苦乐也是各不相同的。手量也是各不相同，诸如此类的一切都是由业之因果所导致、所缘起的。哦，这都这个大个会拿，是呀，十八日子，你看吧，也得蹲住，俺说什么的，他的没的，他妈因，土里什么的，这，他这个年咱们这得的呀，会拿，你看吧，个你这个啥子，那没当从这个钱吧是。也得个你呢打算个多出当，很多的米子吧的，起码个汤的。我听说了炖肉个你呢，他酱醋个弄的的。得到个呢，得到我个也这个米也得有把个呢炖肉个你的。我听说了呢。他嘛也来呢，他这个district long shit， 他得到么多呢康庄的他这个你也得我嘛有吧？但他来呢，得到真多呢，的district long shit也得我嘛的，的他这个你分什么错吧？得到人吧？ते मैं अगनी न तारता हो चेक मैं ये तो न ते वरना लोन जाऊँ ना अंदर तावन राजी ना मैं ये अंदर जो उरी तो थम चुदे चबारी चुबो को ना अगनी री ते ड्रामन ड्रा लिस्टेन ड्रामन ड्रा ताऊ न्यारवा के लिस्टेन गो उतर देता न रेंड ये तो कल लिस्टेन गो न जाजा जम जम्बा न तांगा जम तो आयर जों जम बास्ताव कौन अंजर चाट जम बास्ताव tim chuna tundrola na ta anja manda zgo na te listen ta na sona na bi nyak song dra te kam la ni be ra tak chan zen de tham chi de la tina listen da manda ta mala na listen da manda hala na te listen da manda hama na listen da manda de du tham chi kam bo te
단데 탐직금보다는 넘바 상지바 근다지나 쳇그 쇼너리 지나는 리 짐디라 쇼와이너리 돈리스 那么，比如说三有六道，六道当中的，比如说地狱、恶鬼、旁生，属于是三恶道。那么就是人、阿修罗和天人是属于是三道。那么此证六道的处所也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地狱的话，那么它的处所就是说炽热的天地，而且是上面所加的也是火雨或者兵器。那么就是说。恶鬼道的处所呢，它的处所是砂石或者是烧焦的这个树桩，或者说这个旁生的处所，比如说海中的旁生，或者说时间的旁生的处所，那么就是这样的。接着就是阿修罗的处所，它是受用圆满，跟天人相比的。比如说它的这个园艺的这个宫殿，那么天人的这个处所呢，它的处所也是受用圆满，也是就是园艺的无量宫，此等都是它的处所。人间的处所，这点大众都知道。那么他们的这个就是身相呢，比如说地狱的身相是倒立的，而这个恶鬼道的身相，比如说头如虎，而就是这个腹部如盆地，而且这个脚就是说细如稻草，如是相的身相。而这个旁生的身，比如说海中的这个就是鱼啊，或者是其他的这个的这个。种种的这种身相或者时间的这个就是身相，那么人的身相也是不一样的，阿修罗的身相、天人的身相，那么痛苦苦乐都是不一样的。那么此等种种的不一样，那么内道佛教就承认它此等是如以何而这个缘的呢？那么此是由力之因果而所缘的。리 짐디랜도니 탐직 근보다 리 짐디라 아니 아니리다 리스텐 데드 세츠 탐직 근보다 다추 탐직다 도르나 넘바사 제바그 짐디리 쇼나 마스터 자가선 타마 잔즈가 조지오나 마리스 조나 마리스 那么一切都是由业之因果而所缘的，比如说就是说处所或者身相、痛苦、受量都是，不光是这样，一切法，那么内道佛教所程序的什么，都是由业之因果而所缘的，而其他是无法安立的。哦呀，对的，那我们在对的上去的拉马人不去，这话这个，对，拉马这个根本那样的夸。东比较，可这个做法进步个难做了，应该可以的。可马这把多换吃的但这个应该可以的。东比较，我也东比那吃的，就他们东比那讲么子，这个多换吃的但是那，这东比那吃的，这找。야제 라미 금다나 똥비 나선데 라마 금다나 시 톤디긴 타오 시 짜가선스 시 짜가선데 쳬젠 데즈마고 고탐 호군고 작가이다다 지 똑관 초당 남저와인 가까이다 호군고 잡다다 똥비 지마제 다 금다나 선데 똥비 지요는 말이나 다 똥비 지지데 똥비 지요는 말 대시 짜가선데 쳬젠 데제 마고스 쳬젠 데제 마고스 다 쳬젠 데제 마고디 라마락 체레고 머즈 요츠데가 강호도 처마다 단자스 그 강호도 찌가메크 처마 담다 딱딱 마스도 찌가메크 쳬젠 데제 마고데 짝닝아 뜻습지 디 라마데가 손다다 오 리그디 리짐디 레션너리 리레션너리 리셀루 만다는 거는데 강원은 따다답진다는데 만다느리 고 손너리 담치치데 자 지마우디 데스타카 트리디오는 왜 던다지 거는 탐직금보다 리짐디 리레션도 임버던도 지다 다르다 넘바 산지바 거는데 다 다선 거는 추그 다 지금 자와세구나 짐딜리션을 노버데트리스
那么以前喇嘛仁波切就是讲过这样一种公案，在藏地有一个僧众，那么就还有一个上师，那么这个僧众自称为是大圆满之瑜伽师，而且自相续有这个殊胜的证悟，因此这个就祈请这个上师要做正报，那么这个上师就同意了，就让他既然你有殊胜的证悟的话，那么可以做正报。那么当时这个僧众就去见这个上师，见到之时非常害怕，害怕以后就当时就不知道，当时这个上师说你有殊胜证悟就可以做正报，因为当见到这个上司，只是非常害怕，这个不知道就是说问什么，咱们当时就想叫说，上司啊，为什么就是每一个人的这个念相都不一样呢？就是没有一个一样的，为什么都不一样呢？这个所孽就是所造的孽不一样，所以说这是业之因果，就是孽不一样以后孽而缘起的，所以说是不一样的。那么这样就是最后就这样就是说就回来了。那么跟这个相似的都是有这个就是一切都是由业之因果所缘。内到佛教的话，那么所承认所根本就是如是，而且是业之因果所缘的。哦耶，列经的参切的列经的立上话因那意思，德拉松因那意思。Tela tumba chumden diji kwa takji shirjati ye dharma ni harma ni var tin riso ti ngu dilagtan juk soha gjitsuk zirwa yin riso tirnina pantita tamchiji Ragni dan Jahi Namla Argoni Jabarison。那么无灯大师师尊的这个间接法音就是说是耶达玛，它的开头加上表示吉祥的嗡字和结尾加上苏哈，那么首尾的这两个词其实就是由诸位班智达考虑到开光和祝愿吉祥才放上去的。哦呀，对。ndo chindri jina chumden diji tawa kwaktak ji shirja tis ye dharmas tarta uchaka ragni ta trahi ke kafs ndonji zganane te ye dharma hedub tabawa hedina kantatangata hayawatina kantatangata noroda ombandma kharmar na singduji timz ndonji yodutar timji Mion konate rinyak tertam donji ri tarta tumba sanji chumdenji ndieji ta kaptak shirja zinrisi。那么就是本师的间接法音是什么？就是耶达玛，就是现今我们在这个开光或者说祝愿吉祥念诵的这个就是元气咒。那么此元气咒就是属于是本师的这个间接法音。对。但的耶达玛的我给的jenna耶达玛还都查巴巴是印度人的我给的jenna son耶达玛是印度人当地耶达玛跟过那我这个。ye dharma zinda jugna heten katatanga hayawate katatanga noroda umbandma kharma nai so has na so has so nit jisat pantita tamchi ragni tan traikila gone na te ta so nit jarnereso。那么这个就是元气咒，前面的这个嗡和这个后面的说话呢，就是后来有这个班智达，就是说如是，就是最后有诸位班智达，就考虑到开光和吉祥之故，就最后就加上去的这两个。哦呀，对不对？他的会拿ragni jikap sendiri ye dharma sedadan mata na so hasing duje ternyata nana te ravni jikap setendu njorner tota nana ucaga trahi ndombi kap segunur ndomba tam cigun juk dana trahi kungona ye dharma hede trabawa hede katadangata hayawati katadangata noroda umbandama kharmarna so hasidada tundu ndonri tatam chitona pantita gona te namk ravni tan trahila gonda de to jarnari sarjik tasta gona
yata tawa katak sharja to son caps gunuri telana ye dharma masto yon mari tatok son zinda risi 那么此处就是说，比如说在开光会的时候，开光的时候，那么必须要加上这个嗡和苏哈，那么后面的苏哈元气咒要加上。同样的，比如说主愿的吉祥词的念诵的时候，也要加上这个，就是元气咒要加上嗡和苏哈。那么词为什么加上？就是诸位班师大考虑到开光或这个吉祥词，就是加上其实本师所选的这个就是间接法音，就刚开始的元气法元气这个咒的话，就是没有这个嗡和苏哈，这是耶丹嘛，就是接的就是元气。对，他ये धर्म है तो ट्रबा है तीन कथा तंग कथा में नरोदा ओम बांध माखर मने सो आ चंबु तो ये धर्म ये दर तो ता चिग जागर कत उसे जागर ना कैरिक चिंबु नंबर जेट तो यो नंगता लगुजर सेंट तक कत सिंग यो दूर तीन लगुजर सेंट तक कत जागर के कत से गुना ता लगुजर सेंट तक कत ती लगुजर सेंट तक कत कत लगुजर सेंट तक कत सोर्जब से ना तारता के ये धर्म है तो ट्रबा है तीन कथा तंग कथा में नरोदा ओम बांध माखर मने सो आ चंबु तर तात ये धर्म तो जागर कत वक्त जरना ता चुर्नम थामचिद जिलीशों तेरजे तेवजन तेरजे तेंगो कॉइन पा तेवजन सबा निची काचलबा तेरकत सोंबी चलचन गेवजों ची जिबा तरताव रेसों 就是刚才所念的，上次所念的，就是说耶德曼、耶德专巴、耶德达干、多干、南外苏哈，就这个就属于是印度的这个语。印度有四大语，四大语当中的梵语，就是梵语念诵的话，就是应该是刚才念诵的这种念诵法。而把这个翻译成藏文的话，或者汉语的话，就是说是这样子的：诸法有因生，必因有如来说；彼法因缘尽，是大沙门说，就是这样。我这。 chunam tamchi jeli shoma tang tir je ten gok kain pa tir jan se bani ji kwatsar ba shir son bi chil chana gi jong che si ba yin de son ta tin na ya ta na chunam tamchi jeli shong sing du je de maran na ta andana taram rir ki yakasi 就是翻译以后翻译成藏文，藏文的译跟这个汉语的译都是一样的，就是说翻译以后就是它的这个汉语就是诸法有因生，必因有如来说，彼法因缘尽，是大沙门说如是，就翻译就是如是。接着就是说，那么此等意义，比如说诸法是什么意思，做了解释的。我这他这里的呢，这种些用是做把的呢，些没得个的，他上瘾给你买的他上瘾。 你和别人，你和别人啊，那你和人啊，对，你和这个你们个总的人，你和这等个你们个总的，这个在地头上他当就是，你和这个啊都俺没看过。那么虽然是这样，但是说，那么这个就是接着，比如说明天是24。 后天是25、26、27号开始继续再讲解。哦呀，上年我这大太阳出的咱们也的，他们第三双地方参人就三的买个呢，但那安讲讲，但那讲说这个那个那的地东的会定也会对一的，等于一대 천남발라 천남바께 난 대상에 집그 년적지다 단더 지 리짐진데 리리 드르트 다타고는 존루트 다 팀지 침보 더 짐지게 이치트 된 요구니 더 지금 니스 마티나 지난바 카라 고르고카 지금 셰고나 까몬데 셰드 마히는데 지니 다른 지금 니 회티 예다 지난발라 제용스
那么今天就讲到此处，再讲下去的好像没有停顿的地方讲下去的话没有停的，今天就讲解到此处。那么以后讲解的时候，我也会翻阅详细讲。如果没有详细翻阅的话，这个就是业之因果，那么自然就是很难讲解清楚。因此之后我也会回去详细翻阅以后详细讲解，因为这个就是业如何缘起果的这个缘起法非常重要，这个是很难理解透的。因此之后会有。回去以后会详细翻阅，会讲解你们讲解，只是希望你们也应该认真的听，如理去这个就是说理解。好的，理经典的，但我们理经典跟第二个念的，希吉的，他现在你的现在希那嘛的呢，他上个才去创希，人家会第一开的，我们拉玛他们这个送啊打开的。자기 총휘지 지난 발라 셋나면 때문에 셋은 뭐만 미히 뭐만 짱 미히네 지지가 쉐키는 말했단 다 지난 바 탐질라 다나 하나 얻은 탐질라 메심 판토나 지키섬 되게 쉐거는 니 취즈 쉐키는 말이스 那么如是的业缘起果，那么这个真的是很难理解透的。那么自然我也不会讲解的，我是依靠就是比如说上师们、祖师们的如何讲解、如是讲解以外，那么自然是无法讲解透的。那么自然就真的是这样子，不会讲解，不会讲解的。지난바 탐치고는 디 리짐디트 다더 지 자즈지 이키지 뜨다 고는 리짐디트 그러나 다다 리트크 디득상은 탐 지금부터 리립션들이신 리트 까리지나나테 르제리 다르타크 리트크 디득트 amdiv ta jilli divit chindu shonner ko na jilli divit chindu shonner ji yobalim divit shonner da jim me balim divit ji sigbalim divit shonner da jim majik balim shonner jimji tinyam li tahta konna ti tinyam yeneritan jimji tinyam mainer 다 질림 제외도 쇼슬때 다트 희지데 대가나 친리스 因此之故，希望你们也就认真的此次讲解业之因果之事，认真的去尽力去理解透这个业之因果。比如说这个六道的这个果，那么是由因，就是因所生的，业所生的。那么这个就是因，那么业就是因，那么因所生的是果。那么这个就是，比如说这个因是由而生起的果，还是这个因是毁坏，就是毁坏了生起的果，或者是这个因和果是同时生起的呢？那么此等要如理去理悟的。对对是，会那而且那么人不这个对对送的。Wherna vöta kanlishon vöta palishon ris ta vöta palishon yenna vöger jeta kanrizna vöger jeta paris ta vöger jeta paris pag jeta veris ta where's jokajitanan vöt mayonna padyon ris pad minna vötyon ris ta pad vernigat arngapsiyon ris lamaram buchik tindundat jaj tasute himatar thare te pad mayonna vötmen thare vötmena pad men ngona gain tindu shekimada witevjenda sai jimjik tasu timda shaton da samgonre jimjik dan timjit higonre nde yonta qastava jikta yonta qastava nde te tam jikta yonta qastava nde yonna karwas ton lanante ngansong anjur de munro se jionre witevjenda telanante ti natela ta kamu ndenda timjitena तो नवासा जीवा को नता टीम जिचिम्बो से गुना जिमजी का ताकना तंगोमान जाओ तो तुम जो याक्स 比如说以前喇嘛仁波切讲解过这样讲解过，比如说这个儿子是以何而缘呢？也是以父亲而缘的。
那么就以父亲而言的话，什么是这个？就是说，那么儿子的因就是属父亲，父亲就是因，那么就是以父亲的因而生的是什么？生的果就是这个儿子。那么这个人呢？如果这个没有儿子的话，有这个父亲吗？没有这个父亲的话，有儿子吗？那么当时小的时候讲解是无法领悟，这个就是说列指因果缘起，缘起法就是这样的。如果这个时间的这个正见及业指因果的这个缘起领悟的话，那么你能理解如是领悟的话，无所界无需要堕这个三恶道的，就是这个法，这个就是内道佛家的根本就是这样的，这个是无法领悟的。那么此等领悟就是如何缘起，接着会详细讲解，详细讲解只是希望大众认真耳听而如理去理解。对，或者那今那班的那hin那个的 hin 的，就俺就会下成用的，他们在他们这个 hin 的的这个hin的，他们 hin 的他们这个今那班个，或者那但是。但是就不得，过呢，没听他们这个但是就不得。或者呢，怕个只有干的是呢，怕个只有的为热情的，为个觉得干的是呢，怕热情的。他的呢，觉得我们有关的他，只有的我们有关的是，但只有的，觉得我们有关的人，就我们嘛那只有了的，用看样嘛。다 파던 버니까 엄마 센드리스 엄마 센드리스 대 지난 바그 하르선 대지 박시 좋다 쇼드리스 那么比如说此等的话，已经闻思过的，希望相信他们会理解的，但是没有闻思过的，相信你们是不会懂的。比如说这个父亲是因，那么他的果是什么？他的果是儿子，儿子是果，儿子的果的这个因是什么？那么这个因就是属于是这个父亲，那么因而生果的，那么这个就是先有儿子或者先有父亲，那么这个就要详细去编辑，详细去分析一下，回去以后就是思维如实去辨别一下。对。다 회나 어체가 하루 마프다각잖나 대동부 파요는데 딤조셔 어찌고는 왜요는데스 리타는 왜즈마우나 파스케나 요존 왜즈마우나 파스케나 요존 요르요는 말이네 왜 마스마우나 파스는 요는 요는 말이네 대 다다나 왜라틴네 파드 요건 왜 마스마우나 파스는 깨나 요니 다 파마스마오나 무슨 요까냐는 말이네. 왜 팔라티네 무슨 요까? 다 파다 분이야 뭐나 깨르디나 제키는 말이 거나 파다 분이야 뭐나 깨르. 왜 마오 때니 존테 파시는 맞서 때는 직된 쩐나 말. 다 파즈 마오 때니 존테 왜 제니서 쩐나 말. 다 때냐 뭐나 깨르다 뭐나 깨르.我干呢，他第二些把起的呢，第今天现在的第几趟呢？每一期思维和每一期观察的时候，自然就会说哦，父亲而生的儿子。但是没有儿子的话，还有个父亲吗？那么父亲是依靠儿子而成这个父亲的。同样的，没有这个父亲的话，有这个儿子吗？是没有的。如果就说，那么这个儿子在牵，还是父亲在牵呢？那么这样是无法领悟的。也就是说，没有儿子的话，那么有一个父亲存在吗？没有父亲的话，有一个儿子能存在吗？那么这个就要详细思维和辨别的。怕了的呢，怕的毛呢，为什么这么真叫叫呢嘛？为什么毛的呢？说的怕什么这样呢嘛？各呢？但为什么有呢？但呢怕什么这样呢？怕是有呢，但呢为什么这样呢？第二你看的。怕了的呢，问着过呢；为了的呢，盼着过。第二道了，怕没有那问没呢，问没那怕没，点用点这些就点什么，但点这个还是不知识。那么如是的，就是这个如果没有这个儿子的话，这个父亲是无法安立的。那么同样的，就是没有这个儿子的话，这个父亲是无法安立的。依靠就是父亲是依靠儿子安立，就是。这个儿子是依靠父亲而安立，那么这样就是说，这样去分析和这个分析和思维的话，那么这个缘起就是这样缘起的。既然定念只有了定念真就可能，够呢。
다 팀용한테라 팀디 생기지 넘바상 제바가나 다 둘이 소소 지난바 탐지对的 적었어 那么以因而安立的果，以果而安立的因，这个就称之为缘起。而内道佛教的缘起就是这样安立的。你们这样去思维。팀디 생기지 팀 생기지 파마오나文明的 文明那 파요는 말文라틴의 파 인종군 파라틴의 원종군 팀용 팀디 생기지 소소 팀 다르지 没有父亲的话就没有儿子，没有儿子的话就没有父亲，就是父亲是依靠儿子而安立的，就是说儿子是依靠父亲而安立的，缘起就是这样安立的。소소 팀다 팀디 생기지 실락시 팀도지데 팀디 생기지 팀디 생기지 아레시 那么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依靠，这样缘起就称之为缘起法。야, 들. 다트 다른 집경이 지난발라. 세척 다는 쇼쇼 다는 돈저 팀다이 조건들이. 더 간다다 치오지. 인리스. 那么这个呢，可以详细讲解。大概的意义就是这样的。那么这个是非常关要的，非常关要的。다 회진 저거 잔즈게 트카지. 저 다다 추줍고 끝났을까지. 이래네 추줍고 끝났어. 추줍고 요신들. 추줍지다 어밀 칩삼 추줍는선. 추줍지다 어밀 쿠르와가 등간들이 아트르삼지스게 미리 요시. 등이 추줍는선. 다 추줍나 쿠르와가 등간레 춘주 타르느리스. 다 리짐디 마히나 추줍나게 쿠르와 등간레 라 타르느리 지나게 지가 받는 말. 추줍나게 쿠르와가 등간레 타르지드 다 리짐디 기탄게테 템지 디탄게테 셰탑고네 랑기 히탑고네 디타파 히탑고네 데고네리스 那么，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有人会问你，你在修佛法啊？我在修佛法。你为什么要修佛法？你修佛法的目的是什么？我要从三界的这个痛苦中解脱而修佛法。那么这个就是三界的痛苦中解脱而修佛法。如何解脱的？如何解脱？你不知道这个业之因果的缘起的话，你是无法讲。因此，这个你就要认真啊，你解脱。你解脱以后，你的相续就会升起信心的。如是你解掌握这之因果之缘起的话，你是无法讲明的，也无法知道的。对。너 짐제도 희제도는데 자와도는데 회나 전 넘바상지 바가 추지고라 ጽ고나 리 짐제도 희고나 ran 넘바상지 바가 추지고라 죽다다 랑끝 추지 줍고나 리 짐제달라 이치즈게 답아서 요고나리스 因此，这个业指因果是非常关要的。你要让别人步入这个，就是说佛教内道佛教的话，也得知道这个业指因果的这个缘起，或者是说这个就是要如若而掌握的。同样，自己要步入这个内道佛教的话，这业指因果也要如你要掌握，要懂得的。他立今这个参你把这马去呢，人去的过来这个呢，就。 디와다 둥글때 존루즈다 치티앙 앞시즈다는 데 리짐지 샤다 하타 짐슨스고 샤다다 하타 이치다다 추지고라 고마 댕구삼지 이치다다 추지고라 슈고너나면 카로 저 옛나 막시코는 데 추드다 저 판토는 진잠스고 데 추지고라테 죽톤 마리 아tip삼바 랑기 나타다 터타버리 다 담비 추지고라 죽다다 tarvata tamchin chimbi komponza jimji kin sanyi de hida tarvata tamchi kompon to tagunre namine taji shuzu druk dadi kashi je chi radio de timnyo ta chi lunmo res 那么同样的，比如说业之因果的形象要如理解，不然的话，比如说你要让别人步入这个内道佛教的话，那么比如说痛苦安乐是如何缘起的业之因果缘起详细的这个就是详细，如果不讲明的话，强制性你要入佛门别人是不会相信的。讲明你有的话，别人会深信，也会入这个内道佛。同样自己也是一样的。那么要解脱的，光是说修一个法的话解脱的，不知道任何理由的话，那么这个叫愚钝。呀，对，他对的，这人去的颜色。今天的法就讲到此。 Sunamde tamchide zigba nide tomne ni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walawe chubai chubin chole duwa dulwara